Hello， 大家好，我是超级热狗王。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最有效的训练强度。最近呢、我会看一些书籍，都是讨论有关肌肉肥大、肌肉生长的这部分。那我想把这些文章呢，这些东西所读到的东西呢，拿出来跟大家一起做讨论，顺便把我自己的经验呢，就是也是放在里面分享给大家。那今天要讨论到的就是最佳的、最有效的训练强度，什么样的重量的负荷强度才是最适合我们去做肌肉肥大？肌肉肥大在这一环里面，我们使用重量对我们来说是相当重要的，所以要怎么拿捏好每个人要去使用重量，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那首先呢，我们要怎么去区分重量的强度呢？那最简单的话就是其实我们使用的这些重量啊，它肯定会有相对应的操作次数。假使说我们用我们只能操作一下的最大重量，我们称之为 EIM 嘛，那我们如果相对应的把这个使用重量变成只剩下 80% 的重量的话呢，那我们可能可以做到6下、8下、10下，每个不一样重量，它就会有相对应的可以使用的次数。我们就去区分，简单去区分成三个种类。我们把比较重的重量，把它分为1到6下大重量的，把一个中间值8到12下，把它放在一个第二个类别。第三个的话呢，当然就是比较轻的负荷的强度，那我们把它分为第三个比较轻的15下以上的类别。那我们用这三个不一样类型的，我们要去负荷的重量跟它相对应的次数，我们去探讨说它能带给我们肌肥大的效果跟差异性到底是怎么样子。那最简单的话，我们就是用次数去做区分，不一样的重量，也就是我们要去负荷的这个重量强度呢，就会有相对应我们能操作的次数。如果我今天用我只能推一下的重量，那这个强度就是100%是最强的。如果我今天把强度降低成只剩80%，那也许我能做到大概8到12下。我如果再把它往下降60%或是70%哈，那也许我就能做到15下以上了。它相对应的就会有不一样的次数。我们就简单的，我们做三个分组。那为什么要去这样分别呢？因为我们要去从这三个不一样类型的操作次数，跟相对应的大概要适应的这个强度上，我们去探讨说它可以给我们身体怎么样刺激，会比较适合我们去做到肌肉肥大的这个环节。那通常我们使用很重的重量啊，我们可以让我们的神经系统有个可以征召给使用比较多，但是对肌肉肥大影响可能就会很差，因为你使用重量很重，你使用次数啊，基本上就是没有办法很多，操作时间也可能很短，毕竟你可能这个使用重量很大，没有办法很久，而且可能也会很不舒服。但你大概可以做15到20秒，整体的操作时间没有办法很长。这样的一个情况下呢，你没有办法做到快速的糖解代谢物的累积，这些都是你要形成肌肥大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关键。你的肌肉没有办法保持张力，一直充血，一直 pump， 那他就没有办法去达到肌肥大了。接下来第二个，我们就要讲一个比较轻的这个类别。那轻的这个类别，因为使用重量很轻，我们要去承受负荷的重量非常的轻，基本上我们可以操作到15下以上。它的好处是我们对于代谢压力的这个承受呢，就会非常的多，我们反复次数可以很多嘛，我们肌肉可以一直充血，一直 pump， 那我们操作时间也可以拉很长，因为重量很轻，对于你的关节来说不会有很大的压迫，你持续时间可以很久，你可以很专心，很好去慢慢去感受那个重量给你压力，是一个对肌肥大来说很不错的一个训练。虽然就是你可以生成很多的代谢压力，就是让肌肉一直充血，但是使用的重量过于轻了，我们要去号召，我们用这个重量能够号召到肌肉啊，其实相对来说会比较少。比起第一个很重的那个，你也许可以得到一个比较好的肌肥大的效果，但是又是因为它很轻，所以你的肌肥大的效果也被大打折扣了，因为你没有相对应的征召到比较多的那个肌肉，其实在这个环节上就是你的肌肥大的效果也不会太好。最后呢，我们就要去讲第三个中等的使用负荷的重量上。那因为重量比起前者来说，第一个轻了一些，比起后者第二个来说重一点，我们在操作次数上大概是在8到12下这个中间值。因为我们的重量没有那么轻的情况下，那我们的次数也够多，所以我们的代谢压力品质是非常好的。这什么是品质非常好？你前面也可能举很多下，但你试用的能增到肌肉，其
是很少的，有充血，但是没有办法有那么强的效果。但是这一个它是高品质的，你的次数够多，而且它每一次每一下都是非常足重的。这个中等的这个负荷强度上来说呢，它其实就是对我们肌肉肥大最好的一个负荷的重量。八到十二下这个中间值的这个负荷重量，其实就是最适合我们做肌肉肥大的一个重量嘛，这也是众所皆知，大家只要接触训练，通常得到的这个资讯都是这样子。但是它其实放在个人个体上，又会有点稍微的不一样。以我自己为例好了，因为我认为我自己我的骨架就比较小嘛，相对于我这个身高来说，我可能身体比较细长，骨头都比较细比较小。其实我的力量算小的，那我的关节能承受的这些重量呢，也没有办法说很重。就因为如果我说我做的重量真的是很重，比如说我做那种 EIM， 我就觉得我他妈的我应该死掉了。我如果做这种一到六下这个很重很重的环节这个重量的话呢，我基本上我觉得就是我要受伤了，我觉得我骨头要从那个肉里喷它，就觉得很不舒服。我会选择比较适合我自己自身的这个操作的负荷强度，所以我大概都会抓尽全力做的话呢，大概是在十到十五下，大概或是十二到十五下，因为我会觉得说我的关节承受的压迫很少，而且我有足够的重量，而且我的操作时间可以很长哦。那我们前面有讲到嘛，操作时间也是很重要一环。那我可以好好的让我肌肉有那个非常好的高质量的代谢的压力的累积，所以我自己会去为自己思考，也这样验证了，就是这个方式是很适合我的。大家在挑选重量强度的时候呢，其实要把自身的不管是你的身高，或是你手的长短、脚的长短、躯干啊，种种原因的考量，我觉得都要放进去。然后甚至是就是有些还会区分到更细的是什么肌肉形态。那这样子去区分的话呢，你要去挑选你比较适合的训练负荷的强度呢，大家可能就会又稍微不一样。但是呢，基本上这个区间之内，那你一定是尽全力做，然后在这个次数，比如说你选择大概十五下，那你这个十五下尽你吃奶力，好好的做到十五下啊，就做不下去了，这个才是真正的使用强度重量。或者你选择八下有力竭重量，那你当然是尽全力操作到八下，留有一手的这种呢，通常对我们来说进步的空间就不太大了。最好的训练强度，也就是最适合去做肌肥大这个承受的负荷的重量，是我今天想要跟大家一起好好讨论的主题。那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有趣的，因为不管是怎么样，我们大家永远在重量上，然后跟使用次数上，我们会有无限的猜想、无限的幻想、无限的就是想要去做探讨。所以虽然它就是那么基本，它就是这样子，但是大家永远是在讨论这些东西。对于肌肥大对来说，大家永远在想这个东西。虽然以前我都会就是跟大家分享说，哎，我到底怎么挑选重量的，但这次比较不一样的是，我们把一些科学，就是我所读到的书的里面的东西拿一些出来，然后跟自己的亲身的经验去做比较，然后大家可以知道说，哎，你到底书上写的有没有很贴切吧，或是很正确，或者是使用在自己身上是不是就不一样的，或是不一样的人会有就不一样的做法，我觉得非常有趣，非常好玩。